这个女人把我上班的公司买下来送给我，就看不上你暴发户的嘴脸，少拿钱侮辱我。哎，你等会儿，你别拽我，我辞职不干了，行吧？你进什么屋啊？啥事儿啊？有啥事儿你快说。你先坐呀。说吧。我买这个公司花了500万，你知道为什么会买这个公司吗？有钱嘚瑟折磨我。那你知道我妈有多少钱吗？知道啊，5000万嘛。那5000万只是流动资产，更多的是实体产业。原来他们家比我想象的还有钱。先不说那个了，你知道我妈跟王太太的关系吧？那老头不是你妈相好吗？好多少年了。那姓王老登一直操劳妈，然后嫁给他那个傻儿子。哎呀，那你就嫁呗，反正你没人要。你怎么就不懂呢？我妈跟老登好，我又嫁给他那个儿子了，我家就我这一个女孩。那你觉得我们家产业最后归谁呀？你的意思是说，所以啊，我想请你帮我个忙，啥忙？咱俩能不能假装谈个恋爱呀？不是，这要扯到这上面来了呢。你看啊，我妈特别喜欢你。加上你奶跟我妈是这辈子最好的姐妹，妈看你比看我都亲。啊，那你要这么说我就懂了，那我就是枪呗。啥意思啊？拿我狙击老王头吗？嗯，那咱俩在一起谈恋爱了，等于在你妈那多了跟老王头 PK 的情感筹码。好家伙呀，你妈存粮你存枪，你妈就是你粮仓，那连自己妈你都算计。我那不是算计，我只是不希望我妈最后被老王头骗得一无所有，你说对不对？那你要是这么说的话，那好像也对哈。那你愿不愿意帮我呀？帮你，行，真的？但是先说好啊，我帮你不是因为你，是纯粹看着你妈跟我奶的关系上。哎呀，你放心，这事办成之后，我一定会好好谢谢你的。哎，那都无所谓啊。嗯，合作愉快。我妈，喂妈，我跟志超在一起了呗，谈恋爱呢呗。怎么证明？这微信了吧？